来中国的时候，他们问我为什么去，现在我问他们为什么他们没来呢？一个战斗民族的姑娘来到中国四年之久，竟然把母语忘得一干二净。她不仅长得漂亮，身材也很棒，自从跟中国的老公领证后便被彻底的同化了。在生活中，她对家务做饭都是样样精通，为老公分担了很多的压力，甚至结婚都不要彩礼。这样的姑娘你们喜欢吗？今天小李带大家走进中国男孩与俄罗斯姑娘的美好生活。男孩叫 Simon 西蒙，来自淄博，女孩叫安娜，来自俄罗斯。安娜当时来到中国留学，经常去朋友的酒吧玩耍。在2018年的一次，他们俩在酒吧相识，西蒙第一眼看到安娜就觉得怎么有这么漂亮的女人，便对安娜展开了疯狂的搭讪，后来经常在一起喝酒聊天。西蒙用了一个真心话大冒险的游戏跟安娜表白了。你选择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真心话。你想不想做我的女朋友？我不知道，只能是想或者是不想。那想。你问我问题。为什么我不想？那你就问我想不想做你的男朋友。那你想还是不想？想。最终俩人走在了一起，双方互见了家长，在2020年7月份终于领了证。起初安娜对于中文理解并不通顺，经常还闹了很多笑话，西蒙则是慢慢给她解释沟通。慢慢的，安娜终于把中文学到熟练，还交到了很多中国朋友。但是发生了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安娜竟然把母语忘却了一多半。怎么说呢，这个我现在过得很好，过年就回家了啊。你听不懂吗？时间长了，西蒙发现老婆真有社交牛皮症呀，坐个地铁跟家里人聊天大呼这里坐的都是老外，明眼人都能看出你才是老外吧。当然了，安娜也是一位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的好媳妇，她能把大妈们的砍价把讲价砍一半，把买鸡的小哥都能给整无语了。这鸡是多少钱？40一只。20。20，那你能砍价能砍？30。15。20，先把20给你拿一个。10块。10块。你小老板刚意思也不白送你一个啥吗？怎么了？两只。在一次西蒙打疫苗的时候，安娜却默默地蹲在一旁伤心。你好，我老婆是俄罗斯人，能在咱们这打疫苗吗？当然可以的，中国欢迎。我也可以打，真的吗？在得知自己可以免费打疫苗后，开视频跟俄罗斯的母亲炫耀。这些人都是打疫苗的，现在我也可以打疫苗，关键是一毛钱都不要花，都是免费的。母亲也为安娜开心，直呼哈拉少哈拉少的。再有就是安娜觉得最近有些发福，想减肥，可是为了要个混血儿也不能太过度，那就跑步吧，还健康。可是西蒙告诉安娜，晚上出去对钱很不安全，动不动钱就花没了。安娜却不以为然。不行了，中国的晚上太危险了，装着手开摊子，怎么会那么像？我的妈呀，那么像，怎么就飞了？最后只能边哭边喊，太危险了，太好吃了，这还怎么减肥呢？要小李说呢，对于晨跑和夜跑哪个好呢？那就取决于你喜欢豆浆油条小笼包还是啤酒龙虾大烤串呢？你们觉得对吗？家里不单单有老公疼她，就连小外甥也非常的喜欢安娜，可是两人的相处和交流总能给小外甥问到无语。怎么还在上学啊？作业做完了吗？考试考了多少分啊？当然了，对于催生是每个家庭必须经历的事情，可是俄罗斯式催生更加可怕，就买验孕棒花了快2000块了。你到底行不行啊？一个多月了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咋不行了？每次吃都是一条干，真是拼了呀。当然网友们也很羡慕西蒙娶到了这样一位俄罗斯媳妇，真是人生赢家呀。并且很多人觉得安娜特别漂亮，西蒙也很帅，生出来的混血宝宝一定很漂亮。
纷纷也在评论区进行催生轰炸。西蒙也很照顾安娜，虽然有一些文化冲突，但是也不耽误他们的幸福生活。对于这个俄罗斯姑娘，你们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呢？想不想也找一位不要彩礼的外国姑娘呢？欢迎评论区来讨论。如果喜欢西蒙和安娜，请长按大拇指为他们点个强烈推荐吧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感谢来自帅气美丽的你给我的点赞。我是李唠叨，唠叨李，关注我，下期视频更精彩。哥哥，你看那有小老外。对啊，古的伊斯兰系。啊，为什么不还吗？俄语真的不好，不好意思说呀。啊，你不还俄语啊？来中国过年吗？早晚吗？太有办了，还是昨晚聊天的劲。